每次去火锅店必点的红糖糍粑，外皮酥脆，口口爆浆。其实自己在家也能做，想吃多少做多少。首先碗中放红糖、白芝麻、少许面粉，搅匀做个红糖馅备用。再准备60克白糖，加入200克开水搅匀化开，然后倒进400克糯米粉中，搅拌成絮状。不烫手后揉成这种软硬适中的粉团，然后揪上2坨，放到开水里煮熟。煮熟后再放回粉团里，这样揉出来的粉团很有延展性，包的时候才不会裂开。取25克粉团，像我这样捏出窝窝的形状，放上红糖馅，慢慢的收口封紧，再搓成长条状。面包糠一定要用黄色的，炸出来才会酥脆。先沾清水，再均匀的裹上一层面包糠，按压紧实一点，炸的时候才不容易脱落。4层油温下锅炸，开小火慢慢炸，炸至金黄酥脆就可以捞出来了。这样做的红糖糍粑，外酥里糯，口口爆浆，喜欢的赶紧做起来吧。